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商朝末年，姜子牙近80岁了，却怀才不遇，只是一个下大夫。他见纣王无道，于是离开了商朝都城，来到渭水边隐居，天天钓鱼。他钓鱼与众不同，竿短线长，钩直而无饵。他一边钓鱼一边自语：我钓鱼呢，愿者上钩，不愿罢了。一天，周文王经过渭水回西岐去。那是谁在钓鱼？为何无钩，而且离水面2尺远？那是姜子牙在钓鱼呀。姜子牙，他可是个贤人呐！停车，我要请他去西岐。文王来到水边，却只见鱼竿而不见了姜子牙。原来是姜子牙故意回避，躲在芦苇丛里不见文王。3天后，周文王又带着礼品及人马，隆重地来请姜子牙。姜太公这才出来相迎，后人称这件事为姜太公80遇文王。姜太公被周文王封为丞相，他帮助文王、武王伐纣，创立了周朝。成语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来源就在于此，比喻丝毫也不勉强，完全自愿地上圈套。